很多瘾君子都觉得戒烟很难。屏东县就有一位51岁、烟龄25年的方先生，多次想戒烟却一直失败。不过他在一年多前寻求屏东医院戒烟门诊协助，终于成功戒烟。我烟瘾25年左右，然后这次为什么要戒烟？是因为身边的朋友，还有觉得自己身体状况，因为年纪也越大了，所以就想戒烟。然后前半年的话会有一个过渡时期，然后接触医院的话有戒烟门诊，还有各管师的那个加入，然后会用一些那个口嚼定，还有戒烟贴片来辅助。其实这个如果意志力不够的话，可以建议用戒烟门诊啊。屏东医院加医科主任戴志荣说，许多患者身体出状况就自然成功戒烟，戒烟动机越强烈就越容易成功。要靠自己的意志力啊！当然，我们现在有非常好的戒烟药物，包括尼古丁贴片啊、戒闭式等等，都可以帮助有想要戒烟的人达到这个戒烟的效果。戴志荣表示，若可以持续戒烟25年，就能省下一台名车的钱。其实这个钱就跟中了200万的统一发票的头奖是一样的，鼓励有戒烟需求的民众到各大医院戒烟。像这抽烟，它不止在这行为上有影响，那在身体上最主要还会造成可能很多癌症的上升，然后可能会造成心血管疾病等等，那这都会造成很多不管是财政啊健康的影响。那最主要，而且现在烟价越来越贵啊，那如果我们可以戒烟的话，如果他可以持续戒个25年，他大概就会省下大概一台 Lexus 的钱。屏东医院的戒烟团队包含加医科、胸腔科和戒烟个案管理师，提供尼古丁疗法和戒烟药物，戒烟成功率达30%以上。戴志荣表示，戒烟门诊能够有效提升民众戒烟成功率，呼吁想戒烟的民众踊跃前往咨询。屏东新闻张如一、刘建荣采访报道。